真正的豪宅，卖的从来不是奢华，而是无法复制的窗外风景与身份地位。高雄豪宅代名词鼎宇建设，为您献上98公顷都会公园第一排的帝王视野，鼎宇森林之星，犹如纽约中央公园的无价景观，等同4座大安森林公园的永久动具。顶尖口碑相传，打造极致尊荣的豪宅血统。我们舍弃店面，打造205户纯粹住宅，高门槛为您过滤喧嚣。随着高科时钟进驻，汇聚企业主、医师与高科技精英，为下一代预约最顶尖的富人聚落。坐北朝南帝王座向，户户3面采光，搭配全平面车位与俱乐部及 SPA 泳池，卖一户少一户。鼎宇森林之星，致敬懂生活的您，诚挚邀请层峰人士预约私人鉴赏。